等下咱的任务就是把对面迄摊球起来这边。宝娜，加油！摕出你全局女子的爆发力。小宝卡。哎，拳击是用手，啊，唔是用脚。哦，这里台湾哪会这么辛苦啊？要参什么手艺竞赛啊？哦。林珊珊，林珊珊，你看呐！哎呦，你别有人咧考来出来呢。你是在讲啥啦？看。迄是永健甲凯欣。哎，个人欢乐，伊男朋友袂来，啊，结果哦，人早就甲代班女友拢找好啊。好啊啦，莫一样伫遮咧流目屎啊！过去啊，要去掠狗啊。无爱哦，无爱，我再来一张。啊！比赛要开始啊！请各组的选手就位，第一名有10斤米甲2箱罐头哦。无闲志，我袂用个走，我一定要拿着奖品去甲阿公斗相共。啊！珊珊，比赛开始。来，宝娜，脚有够酸。啊，我是做到遐尼认真是要创啥？人遐尼轻松，换女朋友就敢咧换衫的，一领穿袂离，就马上换另外一领穿。咪等者，我哪会讲我家己是啥？哎呦，我是只有那个贱人，哼，害我气到拢袂讲话，哪会当安尼啊？甲我约会要做伙2人3角做伙走，结果家己说甲别人做伙走，我天！林珊珊，这个戆人，是安怎要为着别人错对我家己？第一名甲第2名的奖品，拢互咱通杀。阿妈问我是毋是去互你放杀啦？啊，若无你哪会无来？伊咧笑我是真有够可怜的。我真正是一个可怜的爱情傻瓜，只有家己救家己啊！出发，总有个方向，冲！我想要把我的心拍开，互你看。你出来一个好无？啊，你是安怎起来啊？敢有拄着我阿嬷？有啦，我就甲阿妈讲，我是来遮甲你会失礼，爱到微妙仔笑，叫我家己起来找你。啥礼拜才去讲啊？珊珊啊，今日是因为我找无你的人啊，我毋才会拜托凯欣陪我去比赛啦。啊，因为你惊阿妈是无？你嘛同款咯，所以才会叫 Queen 陪你去。
你啥物代志拢承受着需要帮助的人，我嘛是啦。我想，我应该是因为食到你的嘴。珊珊啊，我本来是要打电话求你来的啦，啊，不过你拢把我的电话挂掉，我叫死你拢无爱插我。电话是你包那挂的啦，伊讲叫我较傲娇的，你才会珍惜我。不管你是啥物模样，一世人我拢会珍惜你啦。你拢唔知影。 一几工我拢食袂落，嘛困袂去，一直咧气我家己，是安怎要甲你冤家？我嘛就后悔甲你讲遐异乡的话，我足惊你家己当作是真的，真正无爱甲我做伙。哪有可能？我已经食着你的胡仔水，离袂开你的啦。啊，若是哦，你要甲我踢走哦，我都。 跪落来，求你的裙摆。主人，请用领养代替责怪。哎呦，我够谁了呀？我领养你啦！耶！啊！